去年的7月份，为防范国家数据安全风险，维护国家安全，保障公共利益，依据《国家安全法》《网络安全法》还有《网络安全审查办公室》，按照这个《网络安全审查办法》对滴滴出行呢实施了网络安全审查。那么下一步呢，我办将指导督促滴滴公司切实做好相应的整改工作，消除安全风险隐患，加大对网络安全、数据安全、个人信息保护等领域的执法力度，依法处置危害国家网络安全、国家安全、数据安全、侵害公民个人信息等违法行为，切实维护国家网络安全、数据安全和社会公共利益，有力保障广大人民群众的合法利益。